在探索1954年朝鲜战争期间14715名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被遣送至台湾的事件时，我们首先要了解的是，这一事件背后隐藏着哪些未被广泛讨论的历史细节和政治动态，他们的命运如何成为冷战时期东西方阵营间紧张关系的一个缩影。这一事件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军事行动，它涉及到了更加复杂的国际政治、军事策略和人道主义问题。1954年，这些战俘的遣送引发了国内外的广泛关注，尤其是在中国和台湾。这些战俘的经历以及他们与两岸关系的交织，为我们提供了一个了解冷战时期东亚政治动态的独特视角。在这篇文章中，我们将深入探讨这一历史事件的多个方面，包括战俘的个人经历、两岸关系的发展，以及这一事件对后续历史事件的影响。亲爱的朋友们，非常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我们在 YouTube 社区发起了一个投票，希望听听你们的声音。这是一个展现我们共同价值观的绝佳机会，请来表达你的看法，让我们一起探讨和分享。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找到投票的置顶链接，期待你的参与。在深入探讨这些被遣送至台湾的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故事之前，我们需要回顾一下冷战背景下的国际局势。1950年代，世界被分为了两个对立的阵营，一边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资本主义国家，另一边则是由苏联领导的社会主义阵营。朝鲜战争不仅是这两大阵营在东亚地区直接对抗的焦点，也是冷战全球化的体现。在这场战争中，中国人民志愿军参战，成为了事件的关键转折点。这14715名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故事，是这一历史事件的重要组成部分。他们中的许多人原本是普通农民，因国家号召而投身战争。这些战俘在被遣送至台湾后，面临着截然不同的文化和政治环境。一方面，他们被当作反共的宣传工具；另一方面，他们又被视为国共内战的延续，是大陆政权的潜在威胁。在台湾，这些战俘的生活条件和待遇各异，有些人得到了较好的待遇，甚至有机会接受教育和重新安置，而另一些人则遭受了严酷的对待和生活困境。这些战俘中的许多人始终怀念着家乡，但却无法返回。他们的存在成为了两岸关系复杂性的一个缩影，体现了冷战时期意识形态对个人命运的深刻影响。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些战俘在台湾的生活逐渐成为两岸关系中一个被边缘化的话题。他们的故事在大众记忆中逐渐淡去，但对于那些直接经历过这段历史的人来说，这些回忆却是刻骨铭心的。这些战俘的个人经历不仅反映了国际政治变化的影响，也揭示了战争和政治冲突对普通人生活的深远影响。从更广泛的角度来看，这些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命运，也是全球冷战史的一个重要篇章。他们的经历提醒我们，历史不仅仅是由政治决策和国际关系构成的，更是由无数个人的生活、选择和牺牲交织而成的。这些战俘的故事不仅是对过去的回顾，也是对今天和未来的深刻反思。在今天回望这段历史时，我们不仅能够更好地理解过去，也能够从中吸取教训，反思冲突和分歧背后的人性和社会价值。这14715名战俘的故事不应该被忘记，他们是我们共同历史的一部分，提醒着我们和平的珍贵以及人类共同命运的连结。通过重新审视这一历史事件，我们可以更加深刻地认识到，历史的每一片段都是构成今天世界的重要基石。在探讨这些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命运时，我们也不得不提及台湾在冷战格局中的角色。1954年，当这批战俘被送往台湾时，岛内的政治环境和社会氛围正处于剧烈的变革之中。台湾不仅是国民政府的避难所，也成为了美国在亚洲遏制共产主义扩张的前沿阵地。这些战俘的到来被国民政府和美国视为一种政治资本，他们的存在被用来强化反共的意识形态。在这个背景下，这些战俘的个人命运被牵扯进了两岸关系的复杂漩涡。一些战俘选择接受了新的政治身份，成为了台湾社会的一部分，而另一些人则始终坚持着回归大陆的愿望。
这些不同的选择反映出战俘们内心深处对家国、身份和信仰的复杂感受。他们的故事不仅是冷战史的一个注脚，也是个人与国家、个体与集体命运相交织的生动写照。在这一时期，台湾社会也经历了深刻的变化。随着时间的推移，岛内开始形成了独特的文化认同和政治观念。这些变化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对战俘的态度和处理方式。部分战俘得以融入台湾社会，而另一些则在思想和身份上始终与台湾保持距离。他们的生活故事成为了一个多元文化交汇与冲突的缩影。随着冷战的结束和两岸关系的演变，这些战俘的历史意义愈发凸显。他们的经历成为了理解20世纪东亚政治变迁的重要视角。在全球化和信息时代的今天，这段历史提供了对国际关系、民族认同和政治对抗的深刻洞见。对于这些战俘的研究，不仅仅是对过去的回顾，更是对现实世界复杂性的探索。对于那些直接经历过这段历史的战俘来说，他们的记忆中充满了家国离散的苦楚和个人命运的无奈。而对于后来的世代，这些故事则转化为对和平、和解与共存价值的思考。这些故事告诉我们，无论时代如何变迁，个人的选择和经历都是历史的重要组成部分。每一个人的故事都值得被记住，因为他们共同构成了我们这个时代的记忆和历史。总的来说，这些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故事不仅仅是一个关于战争和政治的叙述，他们还体现了人性、适应和生存的深刻主题。通过这些故事，我们能够更加深入地理解历史的复杂性和人性的多面性。在未来，这一段历史可能会被进一步探索和研究，为我们提供更多关于人类社会、国际关系和文化交流的洞见。这14715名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命运，不仅仅是历史的一页，更是一个关于冲突、理解和和平的永恒课题。大家好，我们是一个充满热情的初创团队，致力于创作精彩的视频内容。我们真诚地希望能得到您的支持和鼓励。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不吝点赞和订阅，这样可以帮助我们的内容更好地适应 YouTube 的推荐算法，让更多人看到我们的作品。同时，我们非常欢迎您在评论区留下您的宝贵意见和建议，无论是喜欢、不喜欢，或是其他任何想法。您的每一次互动对我们都至关重要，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在总结这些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历史经历时，我们不仅看到了冷战时期国际政治的复杂性，也见证了个体在历史洪流中的挣扎与适应。这段历史不仅仅是关于战争和政治的叙述，更深刻地反映了人性的复杂与伟大。这些战俘的经历是一个关于生存、信念和选择的故事。他们面对的不仅仅是身体上的困苦和精神上的煎熬，还有身份和文化认同的挑战。对于这些人来说，战争虽然结束，但他们的内心斗争却永远不会停息。他们每个人的故事都是独特的，反映了人类在极端条件下的不同反应和适应方式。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些战俘逐渐成为历史的见证者，他们的记忆和经历对于理解和平的重要性至关重要。在今天这个和平相对稳定的时代，我们更应该从这些历史故事中吸取教训，珍惜和平，避免重蹈覆辙。从更广泛的视角来看，这些战俘的故事也是对于国家、民族和文化身份的深刻反思。他们的经历提醒我们，无论国家和政治如何变迁，人类的基本需求和对于和平、家园的向往是永恒不变的。这一点在当前全球化和多元文化交织的背景下显得尤为重要。结尾部分，我们不仅要纪念这些战俘的历史，更要思考他们的经历对于我们今天的启示。他们的故事是对过去的回顾，也是对未来的展望。我们应该从这段历史中学习到，无论身处何种困境，人性的光辉和对于美好生活的追求永远不会消失。这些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命运不仅仅是历史的一个片段，而是构成我们共同记忆的重要部分。他们告诉我们，历史不仅是由国家和政府书写的，更是由普通人的生活、选择和牺牲编织而成的。在未来，我们应该继续探索这段历史，从中汲取智慧和力量，为构建一个更加和平、公正的世界贡献我们的一份力量。
最终，这14715名中国人民志愿军战俘的故事，不仅是对过去的缅怀，更是对和平与人性的深刻颂扬。他们提醒我们，在任何时代，和平、理解和共存都是人类社会最宝贵的财富。通过回顾和反思这些战俘的经历，我们可以更加深刻地认识到，历史的教训是宝贵的，它指引我们走向更加光明和美好的未来。